如何睇土耳其設立聯絡辦事處？您是否計劃將業務擴展到土耳其？土耳其係連接歐洲、亞洲和中東嘅重要商業樞紐。如果您希望喺保持街進行貿易嘅情況下建立業務存在，設立聯絡辦事處可能係理想嘅解決方案。那麼佢係如何運作的？喺設立前，您需要了解哪些關鍵點？讓我們一步步解釋。首先，係咪係聯絡辦事處？聯絡辦事處係一種非商業實體，允許外國公司喺土耳其運營，但不能進行直接貿易或銷售。這意味着您無法開具發票或產生收入，但您可以執行一些業務活動。開展市場調研，分析土耳其市場趨勢和商業潛力。推人和代表公司建立與客戶和合作夥伴嘅聯繫。協調業務運營，促進土耳其與海外總部之間嘅溝通。管理供應商關係，確保產品和服務質量符合標準。如何設立聯絡辦事處？設立流程相對簡單，通常喺15個工作日內即刻完成，前提是所有文件齊全啊。您需要準備以下文件：申請表提交至土耳其工業和技術部；業務聲明確認聯絡辦事處不從事任何商業活動；母公司營業執照需經過土耳其領事館認證或進行開業認證 （apostille）；公司財務報表或業務報告證明母公司嘅國際業務運營情況。授權書授予土耳其聯絡辦事處代表簽署權限。申請批准後，聯絡辦事處將獲得初步3年嘅運營許可證。喺符合相關法規嘅情況下，可申請延期。但對於市場調研類嘅聯絡辦事處，3年後通常不會批准延期。聯絡辦事處嘅關鍵考慮係向運營聯絡辦事處需要遵守特定嘅法律和財務規定。以下是一些關鍵點：外籍員工嘅薪資和截資由母公司業外被支付，並免徵土耳其個人所得稅。租金和服務費用需更新管理，因為呢啲支出需要預扣稅。每年6月底前，聯絡辦事處必須向土耳其工業和技術部提交年度運營報告。未提交報告可能導致罰款或營業許可被撤銷。聯絡辦事處不得進行任何營利性業務。如果被發現從事商業交易，政府可能會撤銷其營業許可並採取法律行動。為什麼選擇喺土耳其設立聯絡辦事處？土耳其經濟增長迅速，市場充滿活力，並且連接歐洲和亞洲嘅全球供應鏈。對於外國公司嚟講，設立聯絡嘅辦事處有以下優勢：建立本地業務存在，無需立即承擔財務風險；喺全面投資前了解市場趨勢和法規和消費者行為；與潛在合作夥伴、供應商和客戶建立聯繫。享受稅收優惠，聯絡辦事處無需交納企業所得稅或增值稅 （VAT）。如果您正在考慮將業務拓展到土耳其，設立聯絡辦事處是理想嘅第一步。聯繫我們，讓您的業務擴展順利無憂。感謝您嘅觀看。